演练在茫茫夜色中展开，减伤分类、紧急救治、野战手术等训练科目不间断实施。通过大批次伤病员的分类处置，检验野战医疗队在高原高寒条件下的伤员救治流程，以及大负荷运行中官兵的临机处置水平。我们逆行雪域高原，驻扎昆仑腹地，就是锤炼医务人员在高原、严寒、缺氧等恶劣条件下的战斗作风，检验医疗卫勤装备设备的战斗性能。这次演练还针对信息化战争条件下野战救治要求，邀请专家现场指导，采取随机导调、全程打分、复盘讲评的方式，对医疗所功能布局、处置流程、专业技能等方面逐一进行细化完善。我们将把西部高原这个天然练兵场作为加快和提升卫勤保障能力的磨刀石，充分利用驻训环境特点，练指挥、练协同、练救治、练保障，确保随时拉得出、上得去、救得下。